看一下我的形象，拖着箱子，背着相机，现在去西安北站。昨天刚说了，北方人的性格。昨天刚说了温度22度左右，没想到今天30度紫外线超强啊！到了，城市套路深，我要回农村。对于我来说，我一直一路上在想，就是农村啊，我的老家对于我来说是一种什么样的存在？其实就像是一个，像是一个根，这种根呢，能起到充电的作用。能平复我的情绪，不过另外一方面就是我回来之后不确定有没有什么东西能带给大家。如果有田雪在的话，她的古灵精怪啊，她可以上镜，然后可以跟我聊很多，但是我一个人的话就没有那么多内容了，所以拿出摄像机可能就是尬聊，享受一下回家。